後來，過來是有關新北市長的人選，藍甲白到底有要合作無？國民黨的李四川講，伊樂觀看待雙方合作。那民眾黨的黃國昌嘛講，甲李四川的溝通非常的愉快。另外，李四川日前甲天道明天和會副會長楊尚賢做伙來翕相，互暗指甲烏道有往來。李四川陪會講，是伫一個場合做伙翕相。總是無可能講要翕相的時陣，叫人都愛甲良民證摕出來。國民黨新北市長參選人李四川早起到新北蘆洲永聯寺參拜，支持者一直發動選，不過最近因為一張相片所引起爭議。李四川進前甲天道明天和會副會長尤尚賢做伙翕相，互人講甲烏道有往來。針對這點，伊趕緊賠回。這一次是吃春酒照相，我都認為這個是很自然的。我也不能說叫人家拿出良民證來說你是良民了，我才跟你照相。佇選舉時，機智行動攏真要緊。解說講，敢若是佇食飯翕相爾，強調講2026絕對不是一個人的武林。任何的黨派，我都會結合所有的力量，那把它做得最大，是一個團體戰的這一個部分。李四川針對若要合作發展真樂觀，民眾黨前主席郭文鐵昨互人問到講，若是國民黨贏，黃國昌敢會做副市長？伊講你有偌濟貢獻，無的確會當要求偌濟回報。民眾黨若是無輔選，國民黨袂贏。而且黃國昌若是選到底，那呢李四川就免選啦，所以講願意合作。兩個政黨在台灣民主史上從來沒有聯合政府經驗的情況之下，可以走到這一步。在新北市，一樣的態度，一樣的原則。黃國昌強調用政見爭取支持，有關南北敢會合作，要安怎合作，這是一場君主之爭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搶先掌握最及時的新聞資訊嗎？趕快訂閱、按讚、開啟小鈴鐺，鎖定華視新聞 YouTube 頻道。